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是我咳嗽。哦，哦，那个天上智能飞行物啊，像战斗机啊，地球上战斗机有时翻滚了，它那个翻滚了，翻滚了，翻滚的时候还发出信号来，让地球上收到信号的时候知道它在翻滚，翻滚了，逐向翻滚了，知道吧？描述的啊，在翻滚呢。翻滚的时候好像那个，翻到倒过来了啊，倒扣过来了，倒扣过来那个胸腔那个隔膜啊，倒过来压了。就是翻过来的时候，就腹腔在上，胸腔在下，胸腔的容量变小了。哦，胸腔变小了，然后再翻过来那个往翻过来，胸腔也变大了，是吧？一会儿大骨头小骨头，大骨头小骨头啊，这样就翻滚的时候，变大的时候也磕两下子，变小的时候磕两下子，变大的时候也磕两下子，变小的时候磕两下子。哦，然后你对他说：“我看到你了。”我看到你了。你在逐向翻滚。好，是逐向翻滚的他就那个停在那个不翻了啊，不翻了就像人横在这里呢，横过来的，横过来的时候，既没有腹腔压那个胸部，也没有胸部压腹腔，就是横躺着啊，当人侧躺着，侧躺着以后呢，然后停了几下子以后，然后慢慢相当于人站立的样子啊，你说现在我看到正常位了。现在我看到正常位了。哦，证实啊，确实看到了啊。确实看到了。哎，对，他来证实，确实你看到了啊，确实你看到以后呢，然后他们也把那个有无线电波也发出去了啊，接收到无线电波的那些人呐，能配得出来，他翻滚了啊，然后又横着了，横着以后慢慢就再反下一下子站直了啊，然后正常就继续往前走了啊，好，走开了啊。他就是反复要确认那个我们一直能跟踪到他们，然后呢，他们跟踪到内容被地球上的那些接收单位也能收到，未来如果要去对战的话，能对得起来啊。好，好，好像清起了喉咙里边啊。